为什么你们家的空调不凉快？多花钱买更贵的就一定好吗？大家好，我是博然，这是一条我们花了大功夫做的科普视频。我们在做的时候也非常惊讶，原来这行的水有这么深啊！希望能够帮你在选购空调的时候买到那些真正物美价廉的好东西。咱们这条视频从如何选择到安装时候的注意事项，仔仔细细，争取每件事情都讲清楚。首先，非常反常识一点就是，目前非常流行的变频空调不一定比定频空调效果更好。传统的定频空调，压缩机只有最大功率和关闭两个状态，温度高了就开，温度低了就关；而变频空调则是一直工作的，并且会根据算法多档位切换功率。听起来貌似更科学，但这个 AI 赋能的算法实际上却经常变成人工智障。尤其在最近连续40度以上的杭州，满头大汗的开空调，肯定都希望它赶紧火力全开进行制冷。但有时候遇上变频算法抽风，没有开足马力就会非常难受。既然定频空调的制冷速度同样很快，为什么说各大厂商的新品都是变频的，并且卖得更贵呢？它的主要优势在于省电和舒适，因为没有压缩机频繁开关这个过程也就省去了反复启动所浪费的大量电能，并且由于不需要开启最大功率，压缩机的工作噪音也就降低了很多，晚上睡觉也就不会被吵醒了，更精确的温度控制也能够避免着凉感冒。所以结论就是，如果这个变频呢比较聪明，那肯定是比定频要好，要科学很多。那么如何判断呢？看它有没有这两个东西就完事儿了。咱们刚才吐槽的比较笨的变频往往都是用的毛细管，这种原理精度差，反应慢，属于已经被淘汰的技术。真正好用的是电子膨胀阀，能更精确的控制制冷剂流量，从而让室内温度始终保持在你想要的范围之内。空调类别确定好了，下面就是根据房间的面积选择空调功率。很多人不知道一点就是，电费更贵、功率更大的空调不一定就更凉快。想一眼看出空调制冷给不给力，关键看制冷量。具体的计算方法咱们之前已经给大家算过一遍了，这里呢直接给出结论。普通大小的卧室1.5匹3500瓦制冷量的空调完全足够日常使用，而如果是大面积的客厅、房屋顶层或者有大面积的落地窗以及高功率电器的房间，3匹7000瓦以上制冷量才能让你冷的一匹。在这些能够让你更省钱、更凉快的传统性能之外，智能性也是现在很多新品的主要卖点。那有没有必要多花钱为这个智能买单呢？如果你住的是房东那儿租来的房子，不太推荐买智能款，因为一个空调伴侣也能够非常低成本的让老旧设备变聪明。下班路上开启空调，上班走了还能远程检查空调关了没有，功能上已经足够了。关键是只需要69，搬家的时候还能拔下来直接带走。具体的操作教学咱们之前详细的分享过，可以点我们头像进到主页回顾一下。如果你住的是自己家的房子，传感器也齐全，像什么温湿度光线有人没人都能自动感应，追求的是每天下班到家，全屋家电都已经恭候多时，该开灯开灯，该制冷制冷，主打一个尊贵享受。那么智能款的空调还是比一个简单的空调伴侣要好用很多的。为了避免有人说咱们这条视频是广告，这里呢咱们就不推荐具体型号了，反正便宜又好用的热门品牌和型号大家心里面都有数，咱们就不多说了，只需要在选购的时候注意咱们上面说的那几点就行。空调型号选好了，你是不是以为已经大功告成了？别高兴得太早，安装过程如果不注意还是非常头疼的。在请安装师傅上门的时候，我们首先要做的不仅是给人家喝瓶水，也要检查他有没有施工对应的高空作业证，然后把准备好的空调安装揽承合同给他签字。如果嫌麻烦省去这一步，万一室外机掉下去砸到路人，这个麻烦可就更大了。这一步万万不能少。另外，很多人装完空调以后发现不凉快，就是因为少了关键的一步，抽真空不到位。如果师傅偷懒抽的负压不够，残留的水分和制冷剂反应以后，有可能会腐蚀管道，后续呢出现异响、不制冷、耗电异常，也就在所难免了。避免这种情况也非常简单，根据最新国标，空调室外机抽真空时间必须在15分钟以上，只需要搬小板凳往那儿一坐，根据说明书上的时间要求，看着师傅监工就好了。等到内机外机全部都安装完毕，咱们还可以往空调内机里边倒一杯水，检查下漏液是否能够正常排出。这一步顺利通过，咱们才算是大功告成，可以躺在沙发上爽快的吹空调了。到此为止，你已经成为了一个非常懂空调选购和安装的靓仔了。其实咱们还有更多专业有硬核的知识，但是我怕讲出来太枯燥，大家不喜欢看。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点个赞支持一下，咱们后边再详细展开讲一讲，怎么样？好了，我是博然，点关注不迷路，咱们下条视频不见不散。